大家好，我是 Anthony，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上期节目我们聊到了坚持自我探索这件事的好处，评论区也有很多网友分享了自己努力活出真实自我的经历，我觉得这些故事是可以鼓励到别人的，所以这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分享。在上期节目的最后，我们也说到，自我同一性是一个人最内在、最本质的需求。如果我们只能看到人的经济需求、生理需求，看不到由于无法认识自我、无法表达真实自我所带来的精神上的痛苦，就会错误地低估个性的重要性。结果，个体要么在一些隐秘的地方付出了额外的代价，要么将这种代价转移给别人。当我们考虑到这种高昂的机会成本时，就会重新看待许多中国社会习以为常的选择。近些年来，越来越多人对中国社会的内卷和高压的氛围有所觉察，开始关注内在和心灵的解放。这体现在心理学话语在大众舆论所占有的比重正逐渐上升。一些和心理学相关的概念也不断出圈，成为网络流行语。不过，由于大环境的影响，许多在中国看似是进步和解放的流行观点，其内核是有严重问题的，因此只能说是一种虚假的解放。那关于这个话题可聊的有很多，今天这期视频我们就先来聊聊普通学。在开始前再说一下，如果你对今天的视频内容感兴趣，或者你有任何想找我探讨和咨询的话题，都可以联系我的邮箱预约。那继续说回我们今天的主题，普通学的流行可以追溯到2020年。由于疫情的到来和经济的下滑，越来越多人感受到了来自现实的无力和焦虑。2020年10大热词中的内卷、打工人就体现出了这种情绪。正如这篇文章所说的，时代真的变了。前几年我们听到的还是洗脑的成功学，但去年以来，年轻人越来越接受自己是个普通人的现实，大众文化也开始宣扬不完美的普通学。比如豆瓣的普通学小组有7万多成员，小组的通告是这样写的：我们早已习惯了被教育如何努力追求成就，做个成功者，但却鲜有人告诉我们，在此之前，如何接纳自我，如何做一个珍贵快乐的普通人。热门歌曲《平凡之路》里有这样2句歌词：直到看见平凡，才是唯一的答案。我不过像你像他，像野草野花，也哭也笑，也平凡着。也因为这首歌非常贴合普通学的主题，因而在各大音乐 App 的评论区里也有不少网友留下了类似的感慨。比如有人表示，人生3个阶段，知道父母是普通人，知道自己是普通人，知道孩子是普通人。在 QQ 音乐的评论区，有一条1万人点赞的评论是这样说的：年轻时肆无忌惮，无所畏惧，渴望未来，渴望不凡。后来我发现它如昙花一现，虚无缥缈，直到最后，我看到平凡，如梦初醒。平凡之路，似乎是我们都要走的一条路。这些话流露出这样一种意思：一个人只有意识到自己的普通和平凡，意识到成功的虚无缥缈和虚幻性，才能减少由妄想带来的焦虑感，才能与自己和解，接纳自己的不完美。公众号真实故事计划曾经发布了一篇文章《普通学：内卷年轻人的喘息》，就讲了这样一个故事。当事人从小都是成绩最优秀的学生，在高中，他坦言总得第1名会上瘾，但在进入北大后，他再也没有办法成为站在金字塔尖的人。他感到在学校里不能有任何没有用处的爱好，时间不能被浪费，一步都不能走错。假如你不学习，出去玩，别人会在背后议论你游手好闲，不做正事。后来他发现，许多人并非出自名校，也可以生活得很快乐。他开始学会接纳和习惯自己的普通，关注当下的快乐，选择放大生活中微小时刻的高光。随着越来越多人把普通学当作一种平复心情的方法，也有更多人参与到普通学的内容创作上。比如楚音教授曾经在某一期关于接受平庸很难吗的辩论节目中说了这样一段话：平庸之辈又怎么了？这个社会只能成功吗？这个社会对失败者是不是太苛刻了呢？我过普通人的生活，享受简单人的幸福，我有错吗？为什么必须要去折腾？据说这些话引起了普遍的共鸣，并且为他带来了大量粉丝。
那通过上面的内容，我们可以总结一下，普通学主要是一种心理平衡的手段，它鼓励人们去接受自己的平凡、平庸，或者说有限性，从而尝试去消解掉成功和荣耀所带给个体的心理压力。那么，我们该怎么评价普通学呢？普通学是否能够真正缓解内卷的社会氛围所造成的焦虑和痛苦呢？其实，我觉得接纳自己的平庸这句话本身就很荒谬，很缺乏思辨性。经常看 Anthony 节目的朋友应该能感觉到，我这个人比较喜欢先从纯粹思辨的角度评价一个观点，然后才是寻找各种经验的、实证的证据。那我来继续解释一下为什么这句话是无思想的。因为所谓平庸就是普通的、无意义的、缺乏深度的，并不优秀和卓越的意思。接纳自己的平庸就是说，意识到自己的本质就是平庸的、有限的，这就相当于把自我的全部无限性、超越性和内在的目的性都给消解掉了。然而，既然自我本就是无意义的，那为什么还要去接纳这种无意义呢？因为接纳行为本身就暗含着对一种更高的意义系统和价值的追求，意味着当事人认为接纳平庸的状态是比不接纳平庸的状态要更优秀、更明智的。这里就出现了一个自相矛盾的地方，因为你如果真的平庸了，那其实就无所谓接纳不接纳了。这个悖论类似于一个虚无主义者到处跟别人讲一切都是无意义的，他还写了很多文章论证这一点。然而他的行为本身就潜藏了一种强烈的意义感，那就是说服别人接受世界是无意义的这一点非常有意义。因此，我们说人要真正接纳自己的有限性，只能是站在一个无限性和超越性的立场上。黑格尔认为，有限的意义只有在无限的背景下才能被真正理解。有限的痛苦、失败、脆弱，甚至平庸，都不是绝对的，都只是向无限迈进的必要环节。中国社会主流的评价体系往往垄断了人们对无限性、神圣性和超越性的理解，给许多人制造了心理焦虑。普通学试图通过拒绝和否定掉自己对超越性的追求，来换取某种虚假的心灵的和解。然而真正的和解，不是去放弃追求普遍性、超越性，而是要意识到主流社会所推崇的超越性，可能只是一种虚假的超越性。因此，当自己选择放弃迎合某些世俗的评价标准，并不意味着自己接纳了自己的普通，而更可能是在追求真正的卓越。比如我记得清华大学曾经宣传了一位同学的作息表，据说这位同学每天只睡觉5个小时，日程表排得满满当当，不是在上课，就是在复习，字也写得非常工整，每一个行动都完美符合学校所规定的优秀的标准，因此也获得了各种各样的荣誉。那大多数学生都会感到焦虑，因为他们感觉自己太普通了，根本做不到这么卷。然而在我看来，这种所谓的优秀才是真正平庸的，因为这其实就是以另一种方式重复了高中生活。而清华宣传这种字迹工整、争分夺秒的所谓优良学风，只能说明中国大学领导的管理模式和审美标准同样非常平庸。其实我在大学时接触的很多学霸和学神都给我这种感觉，他们追求每一门课都考高分，但并不追求对这些知识深入理解，也缺乏自己的见解和兴趣。如果一门考试能通过刷往年试题就获得高分的话，他们就不会花更多的时间去深入思考这些知识。而那些真正追求对概念深入理解的学生，往往没有心思去迎合某些无意义、无聊的考核或指标，结果在总体评价上反而落后于那些不求甚解的学生。因此，许多现有的评价体系和秩序是有严重问题的，甚至是逆向淘汰的。考虑到中国学生通常在大学之前缺乏宽松和自由的时间，因此如果一个中国学生在进入大学后，对大学评价体系普遍存在的形式主义、官僚主义毫无觉察，甚至可以毫不费力地融入其中，而不感到无聊、不公正以及生命被浪费，这并不说明他更优秀，具有更好的适应能力，而只能说他可能之前缺乏自由思考和探索的空间，以至于他的无聊耐受力太高了，没有能力觉察到这种评价体系的荒谬性。相信大家还记得，我们在11月30日和12月1日的那2期探讨教育的视频里提到过，人天然就对于新鲜、丰富的刺激有好感，
厌倦贫乏、无聊。然而，如果人长期待在无聊、单调、封闭的环境里，反而可能因为习得性无助而逐渐习惯了无聊，甚至变得害怕丰富和多样性。很多中国的高中生在进入大学后，虽然没有了高中的那种硬性的束缚，但他们会自发地重复高中的生活，无反思地去做题、卷绩点。他们认为，虽然自己不知道自己真正想做什么，但是在迷茫的时候去卷绩点，总比不卷并且落后于人要好。这看起来的确是一个理性的策略，但同时也是短视的。在被恐惧裹挟下，当事人做出短期的理性选择，从长远来看，恰恰是非常不理性的。所以说，无聊耐受力很高，其实不是一个好事。许多头脑活跃的人常常难以坚持某些无意义的事情。但在中国，许多人欣赏的就是能够机械地执行命令，能够适应任何恶劣环境而不感到丧失自我的痛苦的能力。但这种能力从另一个角度看，恰恰是失能的表现。在中国学校的主流评价体系下，那些追求深度思考、比较具有批判性和反思精神的学生，反而会经常感到虚无、痛苦和怀疑。结果这些情绪影响了他们的世俗表现，导致他们被认为是普通和平庸的。但事实可能恰好相反。喜欢思考、追求深度，这恰恰是非常优秀的特质。在一个鼓励个性和自主思考的社会环境，这些特质会受到周围人的赞赏，使当事人有勇气继续自我探索，最终发展出了可见的世俗能力。而在中国，许多拥有这些特质的人则不得不活在被贬低和审视的处境下，结果还没有等到发展出世俗成就的地步，就因为内耗而陷入了长期的焦虑。我相信，人的内在和外在的成就最终是应该统一起来的。如果说成功学将外在成就视为神圣和超越性目标，将人简化为可以被量化的机器，忽视了内在的价值和尊严，那么普通学的问题在于直接否定了人的超越性追求，将人的有限性给本质化。但这本身仍受限于成功学的逻辑框架，缺乏真正的独立性，它仍然是以默认了世俗评价体系的合法性为前提的，因而这种心灵的平静是脆弱和虚假的。一旦社会环境的压力加大，普通学带来的心理安慰很容易被击溃，个体会再次陷入不安。即使个体主观上觉得自己已经接纳了自己的平凡，然而当周围的朋友、家人、同事等等仍然用世俗标准来评价他时，他仍然需要花费更多精力在心理层面对抗这种评价。归根到底，人是不可能接纳自己的平庸的。中国人很容易用消灭自由的方式来解决自由不足的问题，用否认自我来解决自我无法发展所造成的痛苦，把退回到人生早期美化为一种更高的进步和境界，把没有个性视为一种更高级的个性。但这都只能说是一种心理安慰，而不是一种现实的力量。因此，真正的精神解放绝不是不触及世俗评价体系，只是在自己内心里寻求平静与和解。相反，精神的解放意味着精神要主动出击，去批判和解构那些虚假的优秀，目的是去建立起真正有普遍性的评价体系。在这种准则下，个体就可以从自己的经历中挖掘出那些有超越性的事件，建立新的自我认同，并以此为纽带去寻找新的人际关系。在这个共同体内部，人与人都是互相承认彼此人格的独立性的，因而个体也就永远地克服了那种在旧环境下对于被碾压和吞没的恐惧。下期视频，我们来继续探讨重构内在价值的思路和办法。最后再说一下，如果你有任何的困惑和问题想和我交流，直接联系我的邮箱就好。比如你希望和我讨论某篇文章、某段话、某个视频、某种社会现象，或者你的日记，都可以提前把相关的文本发给我，我会在正式交流之前读完。或者你希望和我讨论你的人生经历、困惑和情感，都是可以的。如果你对隐私性、安全性、付款和通讯方式有任何疑问，也请及时告诉我。如果你无法付费或无法加入会员，也请联系我，我会提供其他方式。详情请参考这张图片。我会把这期视频放在心理与教育这个列表内，同时也推荐大家去看我这个列表内的其他视频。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